泡菜魔芋，四川人饭桌上随时出现的一道美食。准备魔芋砍成细丝，泡菜切细丝，泡椒切细末。准备葱姜蒜少许。锅中烧水，大开后下入魔芋，焯水3分钟。锅中放油，下入泡椒、姜葱、蒜末，炒出香味，下入泡菜，继续翻炒。随即加入一点清水，下入魔芋，调入一点老抽，烧3分钟。这个时候麻烦花1秒钟帮忙点点爱心支持，感谢大家。3分钟后调入鸡精，一点点白糖，撒上芹菜段，翻炒均匀，出锅装盘。打死的饭泡菜魔芋做好了，请大家参考。朋友们，如果你想吃什么自己不会做的，评论在下方，我尽快安排。关注我，每天为你分享。感谢大家。